我成为昆虫下里一片雪花，我不在乎将烦恼都忘掉。九号晚，永远二十二岁毕业歌会播出，为众多毕业生的青春点亮属于自己的烟火。周深作为毕业生最期待的嘉宾也出现在了现场，带来了自己的新专辑主打歌《少管我》和今年的毕业歌《去明天》。演唱过程中，周深带领全场几万名毕业生大喊《少管我》，是对压力的释放，也是对未来的期许。而去明天则成了催泪弹，歌词充满希望和向往，但其中蕴含的再见意义又令人动容。在见走中，周深说，人生很多再见其实是再也不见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曾经的感情不会消散，珍惜当下，向往未来才是我们的人生常态。再见，这一声再见我其实也非常非常的熟悉，因为我也曾经说过非常非常多次，我曾经遇到过非常多很美好的人，他们帮助我成为了更好的人，所以我也曾经非常讨厌这一句再见，因为那些人啊，在这一句再见之后就真的再也没有见过了。所以我在这里真心的祝福每一个亲爱的你，希望你们在说出这一声再见之前，为自己的奋斗，为朋友的信任，为师长的教诲，为人生的理想拼尽全力，不留遗憾。所以现在希望你可以好好看一下身边的那个人，也可以回想一下这段记忆当中最深刻的那一个人。如果时光倒流，倒流到四年前，你还愿意和他相遇吗？如果你愿意的话，请你按下手中荧光棒的按钮。如果你不愿意的话，也没有关系，就保持好现在荧光棒的状态就好了。你有五秒钟思考，可以想一想这一段相遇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。周深动人的歌声，在场许多毕业生都落下了眼泪。然后今晚八点还有一场抖音的仲夏毕业歌会，现场直播无休鹦舞台，周深将演唱新专辑的歌曲《少管我》和今年最火新歌《小美满》，期待实力唱将周深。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六月十号，周深工作室官宣，周深2024十周年巡回演唱会武汉站将在六月十二号晚八点开票，看来大家拼手速和运气的时候又到了。5.6万人的场馆，不知道有多少人可以成为幸运者。米子们调好闹钟，准备抢票吧！期待和周深的再一次同频共振。现在跟我一起好吗？有你榜在十号凌晨更新了上周榜单，前十中周深再一次独霸四个名额，再一次恭喜周深凭借单曲《小美满》拿下本周腾讯音乐有你榜的冠军。《小美满》以 98.27 的最高新歌综合得分成为2024年第23期冠军，累计夺冠14周，也是周深在有你榜的第65次夺冠，成为有你榜夺冠次数 TOP1 的歌曲，同时还拿下了第23期五大维度之推荐
见度、传播度 top one， 同时也凭借小美满打破新纪录，已获得65次的夺冠次数，成为尤尼榜夺冠次数最多的歌手，恭喜周深。共青团中央6月9号发布90岁老人合唱团共唱小美满，在上海市杨浦区社会福利院有一支平均超过90岁的自娱自乐老人合唱团，他们用质朴的歌声翻唱小美满，在这样一所养老院中，有琐碎日常，有动人瞬间，生活处处都是小美满。周深演唱的小美满，全年龄段通吃的大爆曲，2024年第一爆曲。周深的歌迷是上到99岁，下到刚会走，这就是国民顶流歌手的实力。最后再说一下，不要忘记今晚周深在抖音的直播。如果要找